窗外飘走一朵云。而平词，窗外飘走一朵云，不必问飘渺的感觉，只是在风里悄然离开。弹指一挥间，我们错过窗外飘走一朵云，不必追寻曾经的承诺。恰逢春雨微亮了夜色，红尘劫后欲念里飞雪，窗外飘走一朵云。选择雪山就选择了圣洁，那是个一尘不染的世界，冰冻了烦恼就可以解脱。2018年5月11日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